用专用工具拧松油浸压帽。有嘴，有针座，稳销，有嘴隔板，柴油阀，单向阀。稳销，隔板，主塞套，主塞弹簧，用专用工具取出机油活塞，增压活塞。主塞弹簧，单向阀，单层垫片，单向阀钢球，稳针，单向阀隔板，把单向阀装到主塞套上。柴油阀，出了个针，稳销，柴油阀隔板，有针座，有针，有嘴儿。有嘴压力测试方法，有嘴的标准压力是17到22安尼帕，还有其机油部分组装，三角垫片，下隔板，稳销，上隔板，中间块压板，滑阀隔板，滑阀，还有气压板。用手动手。机油阀，调整垫片，弹簧调整垫片，弹簧，电磁阀，
电磁阀压板。下面介绍一下这个肌肉阀行程测量的方法。用专用工具放在机油阀上，铅粉表归零，标准时值150左右，0.15左右。空气预吸测量方法，铅粉表归零。标准数值0.23到0.28。油墩针阀行程测量方法，先用针阀行程测量工具，安装柴油阀，油头各板，油针座，油墩儿。用行程测量工具，就这个。铅粉表归零，标准行程0.25到0.27之间。下面介绍这个柴油阀研磨工具及使用方法。蘸上研磨砂，蘸好研磨砂之后开始研磨。研磨完毕，更换新的柴油阀阀芯儿。用滑阀研磨工具研磨滑阀，涂上研磨膏，开始研磨。研磨完毕，更换新的滑阀阀芯儿。下面介绍高压密封环和支撑环的安装方法。用专用工具将支撑环放到专用工具上，来安装密封圈。看是哪个？弹簧高度测量方法。
这个测不了。线很比较规的。不多。标准尺不能超过1.95。